曹大人，司徒大人请曹大人赴宴。带路。请，曹大人请。 曹操谢座。列位，请。好酒，好酒，好酒。列位，今天并不是老夫的生日，相反，是老夫的。 忌日啊！老夫借生日之名，把大家聚于寒舍，是想告诉列位，我400年的大汉王朝，已经到了最后的关头啊！江山沦丧，日月无光。 宗庙涂毁，举奸篡国，天子受辱，君臣蒙羞。内有董贼横行于朝，外有群雄称霸于野，呜呼哀哉！礼崩乐坏，肝肠。 寸断了，还有呢，董贼每夜都闯入皇宫，夜宿龙榻，任意奸淫嫔妃宫女，形同禽兽啊！曹操为何失笑？ 晚辈是在笑，满座大丈夫，尽做女儿态。你们就是从天黑哭到天明，难道能把董贼哭死不成？你有何能，出言竟如此轻薄？曹某不才，弹指之间便可将董贼的首级取下，悬于长乐宫门。太狂妄了！狂妄之子，太狂妄了！来人！在。 将大胆狂徒曹阿瞒赶下大堂，逐出府外。下去，请走。请慢，司徒大人，请听我一言。说，你这个人虽然迂腐，但你府上的酒很不错。你这么迂腐的人，怎么配得上这么好的酒呢？可惜。 可惜了，下去！下来吧，得了。可惜，可惜好酒了。你走吧，你，赶紧滚，快滚，滚吧。鼠辈，鼠辈，鼠辈。 曹将军，请留步。曹将军，眼皮一眨，老母鸡变鸭，怎么曹阿瞒又变成曹将军了？啊，世态炎凉，转瞬间呀！你这奴才有何话说？